把这一个图，还记不记得我之前1.0的时候我讲过，头、肩膀、腰跟着地角会成为一条直线，而且是向前倾的直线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但是这个有问题，我等一下会跟你说有问题在哪里。1.0版跟2.0版就是差在这里而已，很重要哦。它依然是把这个当成它的封面，它就是表示它也觉得这个很重要。但是我等一下会跟你说问题在哪里。好，你只要先记得它是一个斜线。好，这个没什么，会下一页。这是作者而已，这个没什么。好，跳过去。关于减肥的，我是看这2本书。关于减肥的东西是看这2本书来的。好，跳过去。好，以前的观念最大的错误就是我们会用肌肉，应该说是用力量，你会用力量去移动你自己的身体。因为你会觉得我要往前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一定要脚出力往前踏步啊，我一定要往前踏步跨出去啊，不然我怎么会前进？对不对？以前是不是这样想？而且你总是想我要往前跑过去，所以我脚一定要往前踏步才能继续跑过去，是不是这样想？对不对？而且你一定要出力嘛，对不对？不出力，不然我为什么跑成那么喘，累得要命，快要往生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跑得那么累？所以一定是有出力的啦。所以跑步要出力，尤其是我要跑更快，我一定要出力。以前是不是这样讲？对不对？好，如果你上过我的上次那一次，你就会知道，其实不用出力。那这里有一个原因是，我们来一个，大哥，麻烦你。你看哦，如果你的身体是往后倾的，你不管你怎么用力，等一下你好讲这一面，好，然后背靠在我的手上，来往下躺，我会撑住你。好 ，OK， 身体直的就好，直的就好。好，你现在开始用力跑，但是背不可以离开我的手，开始用力跑，很用力的跑，很用力跑起来。好，看有没有前进？没有。为什么？谢谢大哥。为什么没有前进？重心，对不对？所以它重心如果没有前进，你再有力气都没有用，根本不会前进，对不对？要不然如果用力很用力就能前进的，那练那个举重的不是他最会跑，对不对？所以证明要有重心往前倾，你才会前进，再有力气都没有用，可以理解吗？好，所以刚刚开始练跑步的时候，要先练不要出力，记住不要出力，放轻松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以前总是在想跑步要出力，跑步不出力，你怎么能往前跨呢？而且我要出力，我脚才能越来越快啊，对不对？总是想着要出力，而且我是水平的移动，所以我要出力跨出去。但是你要先练不出力。先把以前的习惯改掉，我们才有办法轻松的跑步。所以记住不要出力。跑步的时候刚开始练，轻松跑，慢慢跑，不要出力。好，下一页。好，我的目标是让所有的人，就是不管是国小还是老人家，就是爸爸妈妈都可以跑步。所以我大部分都是教慢慢跑。就是真的很慢跑，好，所以我通常都只教第一课。那第一课会讲3个点，下一页。第一课会讲3个点，就是这3个点。跑步的关键姿势跟脚踏在哪里，跟怎么踏。好，下一页。在所有的跑步的连贯动作，只有3个动作要注意，就是这3个，蓝色射者那3个关键跑步姿势，落下跟上拉，只有这3个是要注意的。跑步的连贯动作，等一下我会有一张图表让你看，所以第一课只是要教你轻松跑，怎么样轻松跑不受伤，所以我只会提第一个跟第二个，因为上拉不在第一课的范围。
上拉在第二课。好，第二课会教你怎么样去跑更快。好，下一页，是不是跑步的连续动作？对不对？从那边跑过来，对不对？对。关键跑步姿势就是这三个黑的，这个就是关键跑步姿势，就是这三个黑的。有没有看到黑的有个什么共同点？就是他的脚踩在地上，你的脚是不是踩在地上？对不对？这个就是叫关键跑步姿势，因为只有在这个姿势你才会受伤，可以理解吗？只有你的脚踩在地上，你才会受伤，其他的脚是不是都不在空中？不在空中有没有可能会受伤？有啊，被车子撞到，就会受伤。好，如果你的脚不在空中的时候，你是不可能会受伤。所以你的脚，比如说这里痛那里痛，会受伤，都是因为这个姿势，对不对？就是这三个黑的嘛，只有这三个黑的才会让你受伤嘛，其他的不可能会受伤啊。那所以你看关键跑步姿势，然后脚上拉落下，关键跑步姿势上拉落下。是不是一直重复这样的动作？就这三个动作，没有其他的动作了。跑步就这样，这三个动作一直连贯。大哥，请坐哦，请坐，前面比较看得清楚。好，下一页。好，前面我已经有讲到了，一条线是有争议的，等一下我跟你说为什么。你看，如果按照他的说法，这是应该是一条线。所以你如果跑越快，这条线是不是越往前倾？对不对？照理讲就是这样，越往前倾嘛。你要跑更快，重心要更往前倾啊。好，所以如果他跑到很快的时候，是不是应该要这样，这么斜？对不对？好，你看哦，下一页。跑步的时候，重心要往前倾，没有错，对不对？就是刚刚上一页那个图嘛，重心要往前倾。好，膝盖要弯曲。这是第一点，关键跑步姿势的那一点。关键跑步姿势是不是就是这样子？重心要往前倾嘛，然后膝盖要弯曲，就是你的关键跑步姿势啊，对不对？像这样，对不对？像这样，膝盖是弯的嘛，膝盖是弯的嘛，对不对？然后重心是往前倾的嘛，对不对 ？OK， 好，这一点我们要注意哪里？重心很重要，很重要哦。重心就是在这里，你可以记肚子、肚脐、腰、核心、屁股，随便你记，反正就是这样。所以前倾的是这里，你在跑步的时候前倾的是这里，不是这里，是这里，记住了。记住哦，所以这里往前跑，所以你在跑步的时候，你可以感受，好像有一只手在前面让你追，用肚子去追那一只手，记住用肚子哦，有一只手在肚子前面让你追，这样可以理解吗？或者是有一个人从后面推你的腰，可以啊，好，所以记住。重心永远要放在这里，不要放到别的地方去。好，很重要，这个很重要。好，膝盖不管在哪一个动作都不能伸直，不管在哪一个动作，着地的时候特别不能伸直。如果你伸直会怎么样？就这样跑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这样，有没有这样跑？如果你这样跑会怎么样？会受伤，对不对？因为大腿盯小腿嘛，小腿盯脚踝嘛，那看什么时候盯坏啊？把你的脚盯坏，对不对？所以一定不能伸直。还有一个动作，你最有可能伸直，什么时候？推蹬。你的脚后面那一只脚到这里的时候，这样蹬出去，有拍清楚吗？